晚上好啊，今天我们要聊的地方啊是真的猛啊，老一辈的人听到它的名字都会起鸡皮疙瘩的。它可以讲是马来西亚最猛的鬼城之一。真的想不到 KL 附近的一个森林里面，竟然埋藏着一个荒废到毛骨悚然的游乐园。可是啊，现在已经不是人类的乐园了，而是好兄弟的地盘。这个地方我们现在用 Google Map 都还可以看得到。原本我是想点进去看看有没有看到一些奇怪的东西的，可是不懂做什么，就是点不进去。想当年在7、80年代的时候，没有 iPhone， 没有 TikTok， 没有三味雷棍，那个时候的咪妈land几乎是每个大马小孩子都超想去的地方。这里有很大的湖，有迷宫公园，还有1:1高度还原的恐龙模型。不过最有名的还是那个40公尺高的水上滑梯，因为速度太快，很多游客滑到裤子都破了，到处都是欢笑声，简直就是儿童的天堂，也是拍拖圣地之一。可是啊，就在1994年的时候，这个地方就紧急关闭了，还传出各种各样的灵异事件。但是根据我挖到的一些内幕消息，这个游乐园的灵异事件啊，不是讲关闭过后才开始出现的，而是从这个乐园一建好的时候就已经存在了。最先开始的是公司的宿舍，很多员工经常就被灵体骚扰，就像是鬼敲门，开门一看什么都没有。还有人睡觉睡到一半突然就不可以动，其实就是所谓的鬼压床。员工们是怕到不敢再提了啦，因为越讲他就越来。其实不只是员工而已，就连游客都中招啊。有个外国游客在玩水的时候，老是感觉有东西不断的拉他的脚。刚开始大家就以为只是心理作用而已，可是回头想想，这个不就是传说中的鬼拉脚？结果在1993年就真的出大事了。一个新加坡游客在玩这个最大的水上滑梯的时候，竟然脱离了轨道，直接和另一个游客撞在了一起。具体是怎样撞的不知道，我们只知道这个游客当时就被撞得脊椎严重受损，送到医院过后就全身瘫痪，几天后他就离开了世界。可是这里先等一下，这个真的是一场纯粹的意外？这些大型滑梯都是经过工程师精密的计算，只要是个人几乎是不可能会脱轨的。还是讲这个不是意外，而是有什么东西在他后面推他一把？游客死了后，游乐园就被迫无奈的关闭整改，好不容易重修营业后，结果那个东西还是没有打算放过这里。不久后，2次的山洪都精准的瞄着了这个地方，尤其是第2次，嘣的一声，整个泳池和那个夺命滑梯直接就被撞坏了，而这个泳池也变成了黄泥水，附近的设施也因此不能再用了。这个只是那么巧合的天灾，还是讲有一个东西在发脾气？当然，我讲的这个东西不是鬼，具体是什么我们后面会讲到。从此之后，那里的灵异事件就越来越多，最终老板也没有办法了，也就被迫无奈的把这里关闭了，就把这个地方还给了大自然和那个东西。慢慢的，大部分的设备都生了锈，长满了杂草，那些被抛弃的恐龙模型静静地站在那边，它不像是迎接客人的感觉了，看上去就有一点像是那边的一支阴间守卫队。整个地方阴森到爆，就连蚊子啊都不敢单独飞进去啊。它也从此成为了马来西亚公认最猛鬼的地点之一。刚开始就有一些不怕死的人偷偷的进去钓鱼，据说里面有很多一干蛤蜊，结果他们鱼就没有钓到，反而就频繁的听到很多怪声，就很像有东西在草丛那边移动着，可是绝对不是动物。他们几个吓到东西都没有拿完就跑了，从此钓鱼佬都不敢再进去了。可是故事到这里还没有结束，越猛的地方人就越好奇。
很多胆大的探险家就闯进去探险拍摄，结果10个进去9个中招。那些闯进去的人啊，经常就会听到一些小孩子的笑声，问题是那边根本就没有小孩子啊。明明一个人在走，可是总是感觉一些脚步声紧紧的跟着他后面，而且在里面他们的电子设备、手机、相机经常的发生故障，尤其是在夜晚。难道游乐园真的变成了好兄弟的乐园？最邪门的还是在2020年，当时就有一个剧组偏偏就不信邪，竟然跑到来这里拍恐怖片，而且片名还直接叫 Mima Land。 虽然他们开拍的时候都有跟着仪式走，拜神的拜神，祈祷的祈祷，仪式是一个都没有少，结果根本没有什么用，那些东西的骚扰还是持续不断的。有一次2辆车走到一半的时候竟然同时熄火，只是因为巧合？不可能吧。还有一次他们的一个超大拍摄道具就放在空地上，下一秒竟然凭空消失了，就连影子都找不到的那种。不过最恐怖的还是那次他们在拍摄的过程中，有3名工作人员突然就很像中邪那样，他们在那边大喊大叫的，行为非常的诡异，看下去就像是变了一个人那样。还有一个人还不受控制的硬要冲进去一个不可以进去的地方，幸好被几个人强行的拖进车里面去，要不然啊，后来都是请了个法师去做法事后才勉强平息。剧组最后总算是拍完了，但是整个过程一点都不顺利，也不知道是不是好兄弟想当演员没有选中而发脾气啦。一直到今天 Mima Land 依然还在那里，没有人管理，没有人靠近，只有那些生锈的设施和诡异的恐龙模型继续的守着这片土地。那么问题来了，这个地方真的是被恶灵霸占了，还是讲这一切的一切其实是山神在发的赶客令？我们都知道山神是掌管山林和大地的，如果开山前没有经过山神的同意，基本上都会出事的。会不会是他们吵到了山神，最后一个一个的被请走了？尤其是那2次的山洪，偏偏就瞄着了这个游乐园，这个只是纯粹的天灾，还是讲其实就是山神的警告？再看回去那些恐龙模型，以前是给游客拍照打卡的，而现在看下去，他们就像是帮山神看守那个地盘的感觉。当然了，这个只是我个人的猜想，到底是恶灵在捣乱，还是山神在赶人，我也没有答案。可是如果真的是山神生气了，那么我们应该要怎样办呢？而这个被遗忘的游乐园深处，还有没有隐藏着一些不为人知的秘密？也许只有等待更多不怕死的人进去探险，才可以知道了。影片到这里就差不多结束了。其实我是超想每个星期更新2到3部影片的，不过讲真啊，做影片是真的难啊，要找资料，要配图，要配音，没日没夜的爆肝。但是为了把这些失传的故事传承下去，我只好大哥大姐打赏啊，骗不到你们啊。那么我就只好老老实实的讲故事好了，拜拜，我们下期见。